秋天到了，该晒辣子，要不然今年冬天没得吃了。看，很喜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强子。看我们家多有那个生活气息。秋天到了啊，晾红辣椒。一是呢，这个冬天的时候好吃好食用啊，新疆人爱吃这个像川菜川味的这样子比较辛辣的这样食物，因为冷嘛。第二呢，就是晾红辣椒挺好看的，红红火火的，日子也过了红红火火那种感觉啊。说到这个红红火火呢，说实话，咱们这个金丝玉的它是以暖色调的这个石头为多，比如说红色、黄色、粉色等等的这种暖色调的比较多。当然，其他的石头也有这种暖色调的啊，但是没有金丝玉的多。所以说，我们经常可以看到一些人挂一些很漂亮的粉色呀、红色呀什么的，这个挂件啊，很吸引人的。那说到这个颜色多的石头呢，有一句老话叫石有三色金不换。你看，玉有五色神难断，这讲的呢就是这个颜色越多，这个石头越稀有。其实怎么说呢？石头越多越稀有，这个意思呢，它的最根本的意思是指这个石头呢，就比如说去创意的雕刻啊，模仿度特别的低，别人模仿不了。就是这个东西做好了，这个师傅的结晶，脑袋里面想出来的。突然的灵光一闪，设计出来的方案什么东西呢？做出来一个东西，再找不到跟他一样的了，所以说独一无二啊，这个意思。那行，我们现在一样看石头，别听强子啰嗦了啊，边看边啰嗦。大家先看这块石头啊，颜色比较多，也是暖色的为主。你看有灰色，有黄色、红色。那这种石头呢，你看啊。这个颜色比较多，但是它这个颜色发现没有，都交织在一起，不是特别好分辨。设计上面呢，我没学过美术啊，也不清楚，但是设计上面我认为就不是特别的能出彩。但是这种石头呢，你比如说做一个貔貅的小把件呀之类的，哎，我觉得它还是比较独特的啊。这个颜色多嘛，它独特。那我们不得不说，在这个色多的石头里面，这个青花当然是一个最大的类别了啊。你像这个青花，你看这生长纹长的啊，就拿在手里就像一个山水画的感觉，这个就没有可模仿性啊。你比如说大家都是青花，但是呢，你比如说你的白多、你的灰多，或者你的山高、你的水低的，它肯定性的是独一无二。越是颜色多呢，它越独一无二啊。这个呢，你比如说不雕刻也是激流澎湃的、群山峻岭的感觉，对吧？这就是说这个色的色多。越多越模仿度越低，然后大家可以看啊，在这块石头上呢，这个黑白色的这个色界非常明显，这就更加凸显了这个石头的个性啊，非常有个性。所以说呢，它的这个模仿度啊、可比度啊就很低。你看两色都这么难，那如果三色呢？像这种的，你看这个色界好像就跟人工画笔画的样的，你看。对吧？就像人工那样的画笔画的自然的东西，像这种的色界呢，就比较容易设计了。你比如说，把它设计成一个小窗口，一个脑袋小娃娃的脑袋出来，或者是个小荷包出来，是不是？哎，像这种一设计之后呢，就是给别人就灵光一闪那种。哎，看师傅怎么设计，灵光一闪或者很突然间感觉不错，就是那种让人惊到的那种感觉。所以说呢，这就是。今天我给大家讲的就说是颜色多的石头呢，意思呢敲黑板划重点啊，咱们这个色界如果越清晰，它的模仿度呢就越低啊。像这种交织的呢，大家说不出来个什么，就觉得还行。像这种呢，它的模仿度就很低。像这个石头呢，它的色界很清晰，所以说我们如果雕刻起来呀，做什么东西的时候，它这个模仿度就很低。师傅呢，如果再用心去雕刻一下。哎，说不定就能出精品。这就是这个大体的意思，就说是玉有三色，石有三色，金不换；玉有五色，神难断。就是你这个设计方面啊，等等方面，这是强子理解的啊。你这个说实话就很难模仿啊，可以形成独一无二的那种。说实话，玉文化呢，就是咱们中国人玩的嘛。咱们中国人玩一些底蕴文化的沉淀，这种感觉，咱们不能太出彩，要那种内敛的那种东西。但是你比如说一色的，都是白的，大家你也挂一个佛牌，我也挂一个佛牌，这个辨识度不高，对吧？比较容易模仿。
然后你比如说我突然间挂了一个3色的啊，比如很多的人不是喜欢一念之间那个色阶很清晰，你看一面是一面是魔鬼，一面是天使这样子啊，观音这样子，那就给人感觉，哎呦，那种感觉，哎，很棒哎，那种。你如果说是再3色，在人凡仙之间再去转换一下，那是不是就色阶如果还明显，哇，那这种感觉就真是模仿不了，是吧？如果说是让师傅呢，当然这必须手工雕刻啊，让师傅去设计，有师傅的那种艺术的理念在里面的话，那就说实话完美了。这种的东西叫做是可遇而不可求。所以说，咱们今天从一个石头的颜色上给大家延伸了一下，延伸到了这个装饰品上。然后咱们再说，就是敲了黑板画的重点，就说是今天给大家讲的就一个重点：多色的石头色界越清晰，它的辨识度越高。色界越清晰，就是那种一条线一样，过去这边是黑的，那边是白的，这种色界越清晰，这个辨识度越高，然后呢，越容易出精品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呢，我就给大家录到这里啊。祝大家点赞快乐，身体健康。过2天我就要去捡石头了。咱们江内的这个已经放开了啊，现在只要有畅行码就可以到处都可以走啊。我可以上戈壁滩了，不用天天在家给大家瞎白活了。好了，拜拜，再见。